11月21日上午9点40分，兴平市莽山路福瑞花园小区发生天然气采暖锅炉房爆炸事故，当场死亡3人，3人搜救过程中抢救无效死亡。这边再往边靠，给那儿去，人给那儿去。快往路上靠。路上去，消防车、救护车出来，路上开。这块锅炉房，这是锅炉房，这进门的地方，这个是锅炉房，大锅炉在这一块。然后爆炸的电它是冲击过，是从锅炉房这一块往右边直接冲击过去。冲击过去以后，你看这是物业办的办公室，它是这上面是电脑室，包括它好多办公室在这儿。等于现在你看，现在目前爆炸现场这个图看的话，它现在是从这一块把两间房砸不见了。正值亮点啊，正值亮点不见了，你看是不是？现在你看现在这个照片，你看，这亮点不见了。事故发生后，咸阳市委书记千军昌、市政府市长江峰指示要求，全力以赴抢救受伤人员，切实做好善后处置工作。同时，委派咸阳市委常委、常务副市长赵润民、副市长刘印生带领市安监、公安、质监、卫生、应急、消防等部门主要负责同志赶赴事故现场，指导现场救援工作。兴平市委市政府主要领导第一时间赶赴事发现场，组织开展抢险救援工作。咸阳市委常委、常务副市长赵润民事故现场要求，要全力做好抢险救援工作，不惜一切代价抢救受伤人员，要认真做好善后处置工作，做好事故原因调查，吸取教训，确保不再发生此类事件。立即组织对全市所有锅炉设备安全运营进行检查，确保全市所有锅炉运营安全。目前事故原因正在调查之中。华商报记者报道。